一斤的，你买半斤可能你喝两个月，你买一斤你可能喝四个月，也就这么一点啊。来，美罗，你还有没有什么山货拿出来？嗯，哇，好好喝呀，这个不要浪费了，我喝。给我喝一点吧，啊，给我喝吧。这个是我喝过的啊。没事呀，你喝过的我也可以喝呀，对不对？哥哥姐姐是啥呀？这个是我喝过的，怎么给你喝呀，对不对？美罗喝过的我可不可以喝呀？不行，我给你们的是一个罐子，给你们包装，里面有袋子，你们就这样子封好以后放在那个柜子上面，就不要放在潮湿的地方。美罗喝过的我可不可以喝？可以的话你们扣个一。不行，这个，不行啊，这个是我喝过的，我不喝了，浪费。而且这个东西真的超级无敌难找，以前我去找找两三个小时，真的。我真的一边落泪一边找，但是我为了我奶奶。哇塞，这么多人扣一吗？你看见没有？这么多人扣一，看见了吗？我喝过的，怎么给他喝嘛？我不会嫌弃的。你喂他，不行，不行，怎么可能还喂呀？来，你吃，还收了什么山货？然后拿出来，今天请他们吃了，高兴。今天没事，今天我睡了，我什么都没有了，但是。我今天高兴，不行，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还收了这个那个，哇，你这个，你还收的有这个吗？你把那个拿给我吧。啊，不行，我不会喝的，我不会喝的，不行啊，你给我吧，我自己喝完吧，还是？我不会喝的，你放心，你拿过来吧。我喂他不行，要不要让美罗喂我呀？不行。来，我们说点正事吧。嗯。行啊，等一下我先喝几口吧，少华渴了，真的是其他都没有，我对你。哎呀，少华渴了，对，我确实渴了。喂他喂他什么，不要乱说话好不好，你们干嘛要乱说呀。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你吃包子粉还有一单哈，在下方链接里面，你们自己去抢哈。今天这个是我请你们吃的哈。真的，您吃包子粉，叔叔阿姨们，你们给你们的老公买，给你们的老婆买，真的他会惊喜的，意外之喜。对，你们也可以给你们的老婆买。对，真的，你们也可以相互喂啊，不要让我喂少华，你们买了，你们喂你们的老婆，她也会开心一整晚的。对，还有就是懂孝顺懂那个的，也可以给自己的父母爷爷奶奶那些去买啊。哥哥姐姐，那没事，你放下来吧，我不会喝的。哎呀，你放心，我就害怕你喝了。什么？你害怕我喝了？没事，谢谢我直播间叔叔阿姨们这么支持美罗，谢谢。我重新再给他泡一杯东西，这个我喝过的不行。来，叔叔阿姨们再给你们一个好东西，有没有认识到美罗手上这个东西的？来，直播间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来，有没有认识的？认识的把他的名字扣在公屏上面，不认识不懂不了解的扣个二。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东西，我家里面现在都泡的有，我爷爷离不开这个东西，一直一直都有在泡，每年你泡了它，因为这个东西单身，对，哇，他们都是懂生活懂品质的哈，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对，直播间叔叔阿姨们，这个不是红参，红参它跟萝卜一样，这个叫做丹参。大家都知道人参分为五六种，红参、丹参、人参、雪参、藏属红参，很多很多种，还有西洋参。但是美罗手上这个是丹参哦，我手上这个丹参的话，很多人都不知道，但是你们知道吗？第一次我去找丹参，丹参长在什么地方？丹参它只不会长在我们这个生活的周围的，因为它是人参的一种，大家都知道人参有多稀缺，之前买过两袋，谢谢。就是它是生长在海拔3000多米，就是那种深山老林里面它才能生长。丹参的花它是紫色的，它的根有这么高，然后它的叶子是有点毛茸茸的。我第一次去找这个丹参，我找了整整的4个小时。我就找到了两窝，那天真的是差一点崩溃。但是我爷爷不一样，我爷爷经常以前去找过这些，我爷爷就找了很多，但是那一些我们都舍不得卖，我们都拿来泡酒。因为这个丹参大家都知道，丹参的话是回甘味苦的，给你们看一下啊，切开来，古有神农尝百草，今有美罗，给你们尝这个，给你们尝哈，我给你们尝这个，你看。你看到没有，直播间哥哥姐姐们，这个里面是这样子的，你吃，
它不是很苦啊，但是它有一点涩嘴麻麻的那种感觉，但是它不是这样子干嚼的。我只是给你们有点坏了吗？没坏。你怎么这样吃呀？我这个是吃给他们看的，没坏啊，直播间哥姐姐们，因为我这个是有些里面它就是紫色的，有些里面是那个的，它不一样，它每一根丹参它都不是很一样的，知道没有？对，这个不是什么你用药物喷洒它长出来的一模一样，这是大山深处找出来，有些土壤黑它就黑，有些土壤黄它就黄，它要看土壤的那个颜色去决定了这个里面是什么颜色，知道没有？太阳底下自然晒干的哈，这个东西哈。然后它的话不怎么苦，你们比如说哈，陈先生昨天一个晚上打谁的，这就是这个的话，人参大家都知道对不对？老人家只要是上了40岁以上，就老是觉得这里不好，那里不好，你就要这样子吧。你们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面，我教你们怎么吃。想要的零吃八次方吗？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面。对，想要的扣个一，请你们吃。对，想要的扣一。对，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真的这种东西这种品质在这里真的很难那种的。对，而且单身你看没有，老是大山里面去找，和找了多么久，对不对？对，这个的话大家我跟你们说哈，他的话比如说老人家上了年纪以后，对不对？老是这里就不好啊，那里就不好呀，这里又不行了，就经常去打点滴，对不对？挂水，对不对？你老是去那个白大褂那里。但是我跟你说，其实你们那种时候，你们是不是就要给老人吃一点有营养的东西，对不对？就喜欢给他们炖鸡炖鸭，对不 对？但是我跟你们说，其实这个丹参的话，你们可以洗，把外表洗干净，然后弄这样子的两三根，两根就可以炖一只鸡了，放在那个鸽子里面鸡里面拿来炖，炖好了以后你可以把这个吃进肚子里面。真的我跟你说，对于你老人的帮助是非常之大的，因为它里面所含有的那个微量元素刚好就是可以补充咱们身体这里面的那些东西。对，还有直播间哥哥姐姐们，比如说主要就是这个，对，还有清什么热，知道没有？比如说你一直性的静心里面一直很烦很烦的那种，其实你们也可以拿这个丹参拿来吃都是可以的，知道没有？拿来泡酒呀，或者是拿来炖鸡炖鸭吃。我今天泡的酒都在那边，我爷爷的，我给你们带过来了。在哪里啊？我去拿。那边，这样子吧，怎么买？等我一下，先验货。有没有爱喝酒的叔叔阿姨？有的，来扣个一。对，你喜欢上，就是你每次就是。每次你就想喝两杯，有没有？就是吃饭你总是喜欢喝两口的，有没有？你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有的，你们打个有。你看美罗这里面就有丹参，看到没有？这一根它就是丹参。直播间哥姐姐们，你们有的全部把油打在公屏上面哈。你看这个就是丹参，我这里面还有西洋参，我这还有天麻丹参西洋参一起泡酒，你泡一两个月颜色会更红。对，红了以后你们就可以这样子给自己的爷爷奶奶喝。因为很多老人泡水可以吗？其实我建议你们是不要泡水，泡水里面的含量你泡不出来，真的。你不要听别人的瞎吹说泡水可以，除非你是磨成粉了以后泡水才可以。你们就像我这样子去泡，泡了以后你每天喝个5钱左右，对不对？你们每天就喝个5钱左右，爱喝一点小酒的，吃饭的时候喝上一口，真的非常好。过年过节亲戚朋友来也可以招到客人，这个是非常有面子的。用52度的酒拿来泡，它颜色就会这么红，看到没有？加一点枸杞进去，对对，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这个东西是真的是好东西啊，真的。你们想不想要？想要的扣一。今天不多说，我请你们吃。对，今天这样子吧，单身想要的直播间叔叔阿姨们，全皮把一扣在公屏上面。真的，你在我们这里买单身，真的给自己的爸爸妈妈买，爷爷奶奶买，给自己买，买的是健康，买的是幸福，对不对？一个人在生活在这个世界上，什么重要？肯定是健康重要，对不对？所以说直播间哥哥姐姐们，真的想要的今天把一扣在，不会喝酒的你就要炖鸡，
炖鸡是超级好的，人参大家都知道对不对，你把这个丹参洗干净以后炖在那个鸡里面，可以补充你里面的这些什么，如果你小狒狒有什么呀，小肝肝有什么呀，你可以吃，知道没有，还有你什么气什么不足都是可以吃的。直播间叔叔阿姨们，丹参被称为什么，被称为小三藏的天然支架，对，真的丹参被称为小藏藏的天然支架，你们吃这个真的对小藏藏是非常大的帮助的，比如说你们那种什么什么其实都是可以吃这个丹参的哈。不能喝酒我建议你们炖鸡，炖鸡是真的很好的。今天你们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面吧，想要的扣一，没有人扣的话我就不请他们吃了，想要的扣一，扣了一的我就请他们吃。对，你们想要的全屏把一扣在公屏上面，然后请你们吃这个丹参。丹参的话老年人上了年纪的哎，每天都要吃，每天炖鸡炖鸭，你们沿海地区喜欢炖鸡炖鸭对不对，有事没事洗两，就是洗干净两个放在那个鸡汤里面炖，放一点红枣枸杞，我跟你们说那个鸡汤的营养价值含量微量元素是非常非常高的。我爷爷每天，我爷爷现在你们大家都知道，我爷爷每天都是那个老那个年轻的时候那个劳累那个干的重活太多嘛，但是现在我每天他又想喝两口我都是给他喝这个，因为对这个丹参他有活什么血什么脂什么那种，对对对，还有什么消什么那种都血管的清道夫哈，这个是。然后哇这么多人扣了一的话，你今天这个你半斤是六十多收的，对，然后今天的话六十不要了，五十也不要了啊，四十也不要了啊，四十不要这么多，各位姐姐叔叔阿姨们支持我们对不对，各位姐姐叔叔阿姨们。但是外面卖这个我听他们说好像刚刚有个人说外面卖这个上次购的挺好的是吗，外面上次他们说有些人这个半斤都要150块钱，一斤都要300，而且不是正宗的。我这个你知道的，我每天走了3-4个小时在那个大山里面辛辛苦苦的。哎呀我知道嘛，但是没事，这个钱我来出了嘛，然后就给直播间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就当是拜年了，然后过年的时候你们可以囤一点货，这个拿去炖鸡炖鸭炖鸽子炖排骨汤真的很好喝的哈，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喜欢养什么生的都可以吃。然后四十不要了，就30块。30。对，加上一点快递费、包装费，可能要40多，40多也不要，那就38给到他们吧。38，哇。对，38就38。是干货，对，10斤才能晒干1斤的。想要的扣一，38，想要的扣一。哎呀，每摞60块钱收的，真的，这种品质你们拿去外面大城市去比，如果说外面药店去比。这个品质比不上他们好，你们随时给我们退回来，我们把钱退给你们，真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哇，外面哇，行吧，我觉得这个是摆地摊的价格都不够，但是没事，我看一下有多少个人，李霞、琪姐，还有和平、李英姿，还有幸福、唐芝芝，还有四说。这是丹参哈，对，这个丹参的话，人参当中的一种。对，人参当中的一种，哇，有10几20个朋友，那、哎、没事没事，哎呀，今天你们这么支持我，真的，我今天也是看到你们这么支持。这样子吧，沙华，行，那你就上车吧。行，那我就上车吧。我相信直播间叔叔阿姨们，我信任哈。我要一斤好，你们真的，你们如果你们想要买一斤两斤，一斤的话拍两单，两斤拍四单，真的可以拍，可以存，放到干燥地方保存3-4年都没有任何问题的，这个是正宗的丹参，没有任何污染过的丹参哈。来，我先给他们上车吧。我今天是来回购的。哇，真的。我建议赵雨月新姐姐，你拿来炖汁炖鸽子比较好，如果你非得要拿来泡来喝，你就磨粉。来，3、2、1。上车了哈，你们拼好手速拼好网速，你们自己去抢，因为这个没有多少单哈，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好啦，直播间叔叔阿姨们，下方银耳的那个链接就是丹参，上的是代替链接。对，我们上的是代替链接。因为你们都知道丹参这个东西在只有我们大山里面是有正宗的，外面都没有正宗，所以说我们这个链接我们就不能上，我们就用的是银耳的代替链接。你们喜欢下方那个链接里面38是250克，外面你们去买真的少了100块钱，150块钱半斤你买不到。到丹参，
哎，外面药店这种品质，而且还不是这种品质的，他们那是大棚棚里面的啊，他们卖多少？他们卖150半斤，160半斤。对呀，而且还不是这种品质的，我跟你说。对，所以说直播间叔叔阿姨们，现在你们买到直接是赚到，过年了，过节了，哎，如果你们不嫌弃农村的东西拿不出手，你可以买一点送给自己的亲戚朋友也行，或者是你们沿海地区有没有上，你们都是哪里的叔叔阿姨们，我看一下，上海的、广东的，还有你们有没有福建的，你们都是来自于哪里的，如果你们有沿海地区，你们喜欢煲汤，用那个养那个锅煲汤，对不对？你们炖鸡的时候把那只鸡洗得干干净净以后，把这个单是两只就行了，洗干净以后，这样子结成一节一节的，然后放在那个鸡汤里面炖，过年过节这样子招待客人，真的，我跟你说，你客人要是觉得吃着好，到时候你就介绍到美罗这里来买，美罗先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这么支持美罗哈，你们自己传哈，哇，还有三单了哈，三单，哥哥姐姐是刷一门三单，对，三单，但是你们去拍，如果你们的爷爷奶奶自己爱喝一点小酒，我跟你们说，跟我这样子拍了两单真的是太懂货了，跟美罗这样子拿这个单身拿去泡酒，看到没有，我有西洋参单身，还有这个天马，还有这个红枸杞，我是拿来泡酒的，你们可以看到我这个是给我爷爷喝的，因为我爷爷爱喝一两口嘛，我就这样子给他喝，这样子的话，第一爷爷喝了对他身体有帮助，第二没有什么任何有危害，因为单身大家都知道，单身是人生当中的一种，人生大家都知道是多么名贵的，是九大仙草排名老大的东西。你这个是有什么功效？给你们说一下。对，这个的话是小藏藏的清道夫，是天然的小支架。比如说你这些东西，对不对？上了年纪以后，比如说你一个车子，你开了十年，是不是里面的机器零件都会坏掉？人同样也是。我可能现在我不管我干什么，我这里面的东西都是好的，但是我爷爷奶奶上了年纪，他所有的东西都是在往从高处往下来，小时候我们是往高嘛，但是长大了越来越老的时候，它的这些里面的功能它就会下降，你们就可以把这个丹参拿来炖鸡炖鸭吃，或者是泡酒吃，它是可以保护咱们这里面的小东西，保护咱们这里面的小干干呀小胃胃呀，它是可以正常的工作，知道没有？哇，还有一单了哈，拍了两单，基本上都是拍了两单的，真的，我只能说你们是太懂货了，今天拍的明天发货，这样子我美罗呢在这里先非常谢谢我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谢谢你们，你们这么支持我和少华，我们不会让你们失望的，你们可以截屏录屏都没有关系，收到货质量品质没有美罗所说的好，直接给我退回来，我把你们的钱退给你们，我希望的是你们买到的是对你们有帮助的，我希望你们买到的是你们喜欢的东西，而不是因为你们可怜美罗支持美罗才买的这个东西，知道没有？直播间叔叔买不买真的没关系，我主要就是我也是喜欢跟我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打交道交朋友，我觉得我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真的谢谢你们都是这么支持我的哈。晚上好叔叔阿姨们，晚上好，对，还有你们每天就是感觉心里面很烦很烦，莫名其妙就这里面就是感觉很不那个的，你们就可以去买，不是谁了啊，不是不动静，就这样子，你们就这样子，知道没有？直播间叔叔阿姨们，你们就可以去买，因为这个东西真的微量元素是很高，它是人参的一种，但是外面你们去买人参，你们都知道多贵，我这个是亲自的，高海拔高地区，我们那个是原始森林，都是没有经过任何的开发过的，知道没有？哇，还有，我看我有两个人占了我的库存，这是我请你们吃的，你们怎么还要占库存呢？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对，你们不要占库存呀，我给你们10秒钟，你们去付款，要不然我只能把你提出来，让给那些有需要的哥哥姐姐了。对，直播间叔叔阿姨们，喜欢你就买，不喜欢你不要占库存，你们也知，我也知道你们是相信我们，喜欢我们才买的，但是你们也知道这个单身这个价格真的是买不到的，真的是买不到的，所以说你们那个，因为你看嘛，药店里面去买这个单身150块钱，为什么？可能他们在我这里买的是40块钱半斤，对不对？然后大老板买，
然后就是50块钱买走的，然后大老板再卖给那个大药房，可能是60块钱买个大药房，再卖给那个药店，药店为什么卖你们这么贵？人家是不是有房屋费、水电费，还有请工人的费用？那时候到你们手上的话，就是150块钱半斤，那是理所应当的，因为中间商赚了很多很多层的差价。我这个是一手货源，没有经过任何的中间商赚差价收。我在农户家收，直接在你这里卖给你们，你们收到的是一手货源啊！直播就是好了好了，还有一单了，让他们自己去抢吧。行，那我就不跟你们多说了啊。对，很多叔叔阿姨们都知道具有活什么通什么，对，你们可以看一下公屏好不好？不知道不懂的不了解的这个单身，你们可以看公屏啊。美罗啊，你讲累了吗？啊，你讲累了吗？我累呀。你不累吗？对呀。我怎么感觉你累了？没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美罗怎么感觉她有点累了？是不是累了？啊？我没累。哇，你这个脸上真的。没事，我自己擦一下就行。我来擦吧。不行。我要不要给她擦了呀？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来擦吧。太喜欢你们两个了，谢谢。谢谢谢谢。谢谢你们的支持。我要不要帮美罗把这个脸上的这个擦了？要不要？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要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怎么要啊？泡酒一个月，用52度的高度浓酒泡，不要30度、20度。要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要擦。哇，你看看见没有？有这么多，不要停啊！把一扣在公屏上，不要停。没事，你不要看我呀，你看公屏呀。看公屏干嘛？你看他们呀。我看什么公屏啊？没事，他你看，你看一，不要停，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不要停，把一扣在公屏上，看见没有？没看见。来，我来擦吧，没事。不行，这个单身泡水可以吃吗？可以吃的，可以吃。但是我建议的是炖鸡、炖鸽子。美罗累了，少华你来，因为美罗对这个东西他比较懂一点。这个东西我从小到大长到现在，我唯一的收，我怎么说，我唯一的高收入来源都是来源于这个农产品，对，都是来源于大山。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靠山吃山，靠海吃海。其实少华也可以讲，但是没有美罗讲的那么详细。你们既然买了东西，对不对？你们要对这个东西要有所了解才行。小孩子单身的话，单身小孩子，其实我不建议所有的东西小孩子都吃。吃天马的话，小孩子可以吃。来吧，我给你擦了吧。嗯，我不擦。啊？我不擦。你不擦，留着。在脸上不好看呀。好看。好看吗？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好看。好看的扣一，不好看的扣二。好看。还有我今天收了天麻，我去拿天麻。啊，你先不要拿嘛。我要拿天麻。你先不要嘛。要。你看好看的扣一，不好看，哦，你看不好看。把二扣在公屏上。本来本来就不好看，没事，你看他们都说好看。你看二扣二的人。不行。来，我还是我来擦吧，没事儿呀。啊，不用。没事儿呀。不要。你明天还让我怎么跟你去收山货呀？啊。没事啊，我明天把脸一洗就可以了，我晚上睡觉的时候洗脸。没事啊，我有一个天麻，真的，我从小到大我吃过很多次，挖过很多次，很好的一个东西。我把天麻分享，我奶奶一直在吃的，而且美罗为什么头发这么多？我你手上有天麻吗？对呀，那就擦了吧，先不行，擦天麻，我要去拿天麻，你把天麻拿给我吧。我不拿，拿，我不拿，拿。我爷爷也在吃天麻，是吧？天麻这个东西真的微量元素远比真的，而且我这个天麻是非常非常那个的。哎呀，好了，我给你吧，你真的是这个小姑娘小不激动。不激动，等一下你逗我，真的是。小姑娘不激动啊，哥哥姐姐是大爷们。哇塞，这种品质的你怎么说了这么多呀？对，直播间叔叔阿姨们，有没有天麻怎么吃？来，有没有认识美罗手上这个东西的？直播间是太古板，什么东西就太古板了。你给他们讲一下嘛，没事儿。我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等一下再帮他擦。这样子吧，直播间叔叔阿姨们，谢谢。对，你们喜欢美罗的，左上方给美罗点关注，支持美罗的，然后花个1毛钱加入美罗的粉丝灯牌，好不好？美罗，
你这个是无天麻是不是？对，来直播间叔叔阿姨们，无天麻我请你们吃哈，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先让美罗给你们讲一下这个东西，我请你们吃哈。对，来直播间哥哥姐姐们要学会温柔。单身还有一单，开心快乐每一天。这个38块钱，这个银耳的链接就是单身的链接。来，我手上这个天麻有没有认识的？认识的把天麻两个字打在公屏上面，不了解不懂的把二扣在公屏上面。我跟你们讲一下，对，很多人都知道天麻，对不对？天麻，我们现在咱们80%的人都知道天麻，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天麻有几种。其实天麻的话分为5-6种，乌天麻、红天麻、白天麻、黄天麻，但是所有的天麻当中微量元素高的一种天麻是什么？就是美罗手上的这个乌天麻。首先真的我也很感谢你们这么信任美罗，这么支持美罗，你们买不买没关系，先验货，先验货。我跟你们说，天麻给你们看一下啊，美罗手上的这个天麻的话，你们可以看一下，它长得丑，它是有这个肚脐眼、鹰鸽子的嘴，还有癞蛤蟆的皮一样，长得非常丑。还有这些坑坑洼洼的话，它是被树枝树叶挤压过了，它就变形了。但是天麻里面的元素，就是这种天麻微量元素高。乌天麻是所有天麻当中的老大，是天麻元素很高很高的一种天麻。还有天麻好不好，我给你们看一下啊，我切过的这个是我收的时候我去切的，你们可以看一下啊，漂不漂亮？直播间叔叔阿姨们，美罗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啊！哦，你们不要这么说好不好？你们先都是你们支持美罗好不好？像个小萝卜干一样，但是它的营养价值可是萝卜干的是百倍、千倍、万倍哦！漂不漂亮？漂亮，这个天麻漂亮，你们扣个一；漂亮的话，你们扣个一就可以了。乌天麻里面不是黄的，你看啊，它是有一点黑黑的感觉。有一点乌乌的感觉，这个就是乌天麻，而且它里面你们可以看到它是晶莹的亮亮的，里面就跟水晶一样的，看到没有，水晶一样的天麻，它里面没有空心。因为天麻的话可能你们不知道，天麻它是无叶无根，它只有根根这么长的时候你去找，它的微量元素才高，天麻的含量那时候的天麻价值才高。一旦你天麻的根根这么长了，你去找天麻里面就空心，它的含量全部就会流失完，就拿来没用。所以说直播间叔叔阿姨们，我看到大家都跟我爷爷奶奶一个年纪，跟我爸爸妈妈一样大，所以说我也是看到你们，所以说我不希望你们上当受骗，所以说你们买东西一定要认准品质。然后呢，对，是好天麻，对，是的，这个天麻非常好，而且你看这个天麻真的非常的大颗，我收到的时候都非常的惊喜。因为你们知道我们大山深处的天麻，因为每年都有人去找，所以说天麻的量现在在降低，而且这个天麻的个头就小。你但是你看美罗手上的天麻个头这么大，起码都是3年到5年以上的天麻的微量元素是非常高的时候。然后呢，天麻有什么作用？想知道的把全屏把一扣在公屏上面。天麻有什么作用？很多人都知道天麻，但是不懂天麻的作用。来，一扣在公屏上，我跟你们讲，比如说你每天晚上翻来覆去性的睡不着，一直性的就是睡不着，然后呢这个地方，听好了，听仔细，只讲一遍，这个地方就感觉就跟我奶奶一样，这个地方感觉要爆要爆的，哎呀哎呀，这种有没有？有的你们打个字，有。这种就完全就一到下午他完全就睡不着，就这种，有的你们打个字有。或者是因为你们年轻的时候月子没有做好，年轻的像现在80年代的、60年代的年轻的时候，哪有什么时间去坐月子，对不对？我的阿姨们，我的姐姐们，对不对？每天都是你生了宝宝3-4天以后，你就要洗衣服，用冷水洗衣服，还要下地干活，就留下了月子期间的什么都毛病，对不对？就是导致现在就是这个东西一抓一大把，一抓一大把。然后就是我只要是下雨天，月子期间洗衣服，对不对？只要是下雨天，你这个小关关小关关就滋滋滋的作响，就感觉这个手要断要断的那种，对不对？这种我跟你们说，你们就可以拿来吃。还有每次你做的稍微久一点，就手麻麻脚麻麻，这些全部都可以吃。怎么吃我教你们，你们把这个天麻，你们把这个天麻
放进水里面泡，男人为什么不可以吃啊？都可以吃、这个，小孩子都可以吃。你泡的那个？对，这个是我泡了。最近我打算炖一点给烧火吃嘛。我看他这边来了，生火可能也不对他的什么胃口，所以说真的吗？真的是给我吃的吗？对呀。那太好了，那我这个太贵了，我们现在要节约呀。没事没事，吃的还是，你们看得到没有，可能是你这么小的天马你泡出来就这么大，因为天马本来这么大，你晒干了以后就只有这么小，十斤天马它才能晒干一斤，然后你泡发泡软以后就这么大，你们就怎么吃。我建议的是你们炖土鸡，因为我给我奶奶吃的是炖鸽子和炖土鸡，土鸡里面的微营养成分再加上天马的微量元素两种相结合，再加一点红枣枸杞，我跟你说里面的真的是非常好。你们就这样子泡，这个一定要泡的久哦，泡四天或者是五天，因为它很干，你们听声音就知道非常干。不是说晒一天晒两天的，你们就这样子泡了以后切成薄片，放进那个土鸡里面炖，炖了以后放炖个一个小时以后，放一点红枣枸杞，再继续炖，炖一两个小时，炖软了以后，第一时间把天马吃进肚子里面，一个星期吃两到三次，大人就这样子吃，连续吃两三个月。我跟你说，我奶奶现在这个哎呀，这个已经没有了，好了。他现在晚上睡得香香的，吃的棒棒的，真的，我跟你们说。然后呢，就这样吃。如果你是小孩子吃，你就吃。如果天马是拿给小孩子，小孩子可以吃。小孩子比如说你读书的时候，哎，老师讲课往事，老师忘东忘西的，今天讲的明天忘记，明天讲的今天又忘记的，老师让他背诵一个课文，你背诵两三天都背不到的那种，我也可以给他吃。但是小孩子的话吃半颗就可以了，半颗就可以了，或者是磨成粉，小孩子的话就磨粉哈，磨成把这个天马去药店里面磨粉了以后，冲那个蒸鸡蛋给他吃，撒一点蒸在个鸡蛋上面蒸来给他吃，或者是把这个天麻泡软了以后切成一片一片的，放在那个土蜂蜜里面，一斤蜂蜜你放一个天麻切成薄片，你本来蜂蜜很浓稠对不对，天麻放进去以后蜂蜜就会变淡，它的那个就浓度稠度就变淡，就这样子，然后用温水冲来喝，每天早上给你家的小孩子冲一杯蜂蜜水喝，我跟你说真的是这个非常的 nice 哈。多少钱一斤？好，多少钱？这样子，想要的扣个字一，我看一下有多少人想要。我还没有讲完，因为这个天马真的，这个天马以前我去找，真的，你可能走一整片山，你可能都找不到一个到两个，因为这个天马它是非常稀有的一种物种。真的，现在你去任何的市面上，我敢这么说，有价格没有市场。真正的天马哈，你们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面就行了，还可以泡酒。你看呀，这个就是美罗给美罗爷爷泡的这个酒。美罗，你这样子好女孩，我给你抢做儿媳妇啊？什么？他说他要把我抢了，给他做儿媳妇。不行的哈，那个。我跟你们说，天马泡酒怎么泡？我这个是刚刚买了单身的，可以放单身天马。如果你有三七。我建议你可以放一点三七，然后再加一点，如果你想喝甜的你就加一点老式的那种大块的冰糖进去，你这样子喝，每天半斤天马，我问你天马一多少钱一斤，等一下好不好阿姨，等一下，半斤天马你可以泡五斤酒，我这个是四斤的罐子，你半斤天马你就可以泡满满的一杯酒，然后你每天有事没事喝一小口，每天喝五斤，真的五斤酒你可以喝两三个月，磨成喝吃给你小朋友吃也可以吃两三个月的半斤天马，然后这种天马泡酒你还可以擦。我奶奶她是咯吱咯吱这个地方，她连我奶奶生了七个孩子。然后他是月子没有做好，就一到下雨天，他的这些小罐罐呀、小结节，他会滋滋滋的，然后就会把这个天麻的酒这样子揉一揉，他就会觉得很好，因为他这个是什么什么什么麻麻的都是可以的。对，今天你们有没有？我们直播间有没有50岁、60岁、70岁、80岁的？有没有？有的你们扣个一，我看一下。今天我请你们吃。单身的话我建议你们是炖鸡炖鸭吃，或者是泡酒吃，开心每一天。有没有？有的话扣个一。对，真的过年了，开开心心的，大家寻个开心。
天马对我的印象是非常的深，而且我也是所有的农产品当中我唯一喜欢的东西就是天马，因为天马我从小到大都有在吃。很多人都说美罗为什么你头发这么多，真的天马非常好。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这个呢美罗收天马，他去山上收，是半斤，半斤。张瑞来姐姐可以。对，半斤的话是220收的，然后的话今天在我们直播间，真的我都是支持我们的，我请你们吃，怎么去怎么请。今天的话200不要，200不要了，190不要了，180也不要了，真的啊，170也不要。不是你干嘛，160我也不要了。这个是天马，我知道半斤的话我不要这么多了。你跟我说你可能没找过天马，天马真的现在你去我们后面这座山你去找，你找得上一个，我跟你说，我真的这个是非常稀缺的，而且他找的时候靠鼻子去闻，一片你走两三片上可能都找不到两三个。哎呀美罗，我知道我们第一次卖有价格无市场。对，我知道嘛，以后真的给直播间哥哥叔叔哥哥姐姐说他们以后还会来支持我们的，真的。然后今天150也不要了，想要的把一全部扣在公屏上面，想要的一，对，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我看一下，我跟你们说，这个天马去年我没有做，我去年收过这个天马，但是我是摆地摊卖的，去年我收的是300块钱，就是半斤都是这么卖的，半斤是280，有时候260这样子卖，价格不一样，真的。来，这么多人扣了140也不要了。啊，不是，这个是天马，而且这个非常大个的，这个是3到5年的。来，继续扣一。这是乌天马。我知道140。微量元素很高的。哎呀，我知道美罗他们以后还会来支持我们的，真的。你听我的嘛。我明天就要跟着你，我现在真的什么都没有，我明天就要跟着你去收山货了。行，你明天跟着我去感受一下吧，你就不会以这个价格去卖了。没事，听你的吧。然后140也不要了哈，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今天他半斤是200多收的，220收的美罗，今天半斤的话我140也不要了，130就给你们，真的不说了。这个是乌天马，我知道这是乌天马，这种品质好，这种品质的话在外面的话真的外面药店要卖给你们400-500半斤的，有价格没市场，外面卖的跟这种含量不一样，而且半斤的话是7-8个，很那个的。那我这样加上几块钱的包装费、快递费，还有人点关注哦，叔叔阿姨们一定要点关注，送粉丝灯牌。这个是请我家的粉丝姐姐吃、粉丝阿姨和叔叔吃的哈。点关注多少钱？你说吧。对，然后加上快递包装费的话，可能要140多了。但是140多不要，今天138半斤天马给到你们哈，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哦，可以，冷水泡。冷水泡3-4天，这样子吧，138半斤包邮，想要的把一扣在公屏上面。过年了，真的一定要买一点送给亲戚朋友。你真的，我建议你们买1斤2斤，你真的买着备用吧，因为这个天马非常的大颗，你们看到没有？真的是超。来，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数3个数，我就上车了。你们拼好手速，拼好网速去抢哈！拼好手速，拼好网速去抢哈！抢不到就没有了，真的。来，3、2、1。上车了，你们自己去抢吧，拼着手速，因为138这个价格行上滑。这样子，直播间哥哥姐姐们，夜间现在在那个高山农家天马飞银耳，这个138，这个是代替链接138的乌天马已经给你们上车了，早就关注你们，谢谢。今天就是因为你们这么关注美罗，这么喜欢美罗，所以说138上好给你们，没事，我就当做是给你们吃，我的辛苦费我不要，收到货质量品质好，帮忙美罗，帮美罗介绍，多介绍几个亲戚朋友到美罗直播间来就行了。真的，姐姐、叔叔阿姨们，这种品质的，真的，你们去拿去外面对比。对，如果说你拿去对比了，没有那种300、400、500半斤的那种好，你随时给我退回来，真的，我马上把钱退给你们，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真的。
对，你们自己选哈，没有多少单哈，各位姐叔叔阿姨们拼好手速哈。美罗是乐山这边的，对，我是四川的，以前4500一斤买过。我跟你说，我手上的这个天马有价格，没有市场。市场上面你想要买我手上这组天马，其实我说实话，真的你买不到，因为真正的高山天马非常的少之又少。天马它是无叶无根无花，你只能靠着鼻子去寻找它的这个味道，因为天马它有特殊的一股味道，你们收到货吃的时候它会有一股马尿骚的马臭味道，那是正常的正宗的天马，没有硫磺虚过，正常太阳自然晒干的纯天然无污染天马，它就是这个味道。哇，还有三单哈，对，还有三单哈，哥哥姐姐说三门。所以说直播间家人们，你们自己去拍，马上要过年了，对不对？过年期间你们能收到货的，过年了你们可以拿来送人送亲戚送朋友，真的非常有面子。我真的，我每次我跟少华我都送了给他，我当初刚认识他的时候我都是给了他很多天马，他拿回去给他的那些同事吃，成都的那些同事吃，我还拿去给我父母吃了，对，还拿去给你妈妈吃了吗？对，你妈妈怎么说吗？哇，他说这个很好，真的真的很好吗？对，他以前、这个、妈妈这个地方那个晕晕的，他后面吃了这个，我是拿炖鸽子给他吃的。你是给你妈妈炖鸽子吃的吗？对，后面他吃了，真的。你有没有说是我带过去的吗？我你我哎，算了算了算了，没事。我没有什么什么你，我后面会去说的，好不好？没事没事。你看，那他妈妈那么一个人吃了这个天麻，都说挺不错的。瑞来姐姐是应该美罗，谢谢你，谢谢你这么支持美罗。现在这样子吧，天麻。哎呀，不用说了，你笑什么？没有，我没笑什么。你好好卖天马给叔叔阿姨们，真的，这个东西真的，哥哥姐姐，美罗今天是二百二半斤收的哈，但是今天在我们直播间，我请你们吃，就当是真的，你这么多人支持我们，我们138给到你们的哈。对，直播间叔叔阿姨们，现在是这个高山农家高山天马250克。非银耳这个138的链接就是天马，你们可以去任何的市场上面看，有人卖199，有人卖299，但是药店里面去买很小的那种黄天马，小小的这么小的那种黄天马，一斤天马有40克的那种天马，他们都是要卖很高的，知道没有？所以说直播间哥哥姐姐们，现在我手上这个是138，是半斤，你这个天马有什么用？真的，我跟你们说，比如说你们跟我奶奶一样，每天晚上就翻来覆去的睡不着，一到下午这个地方就会啊滋，就是那种哎呀哎呀，就感觉要爆的那种，你们就可以去买来跟你们家的那个拿来炖土鸡吃，炖鸽子吃。美罗，他上面有个人说他拍了5单，然后送给朋友的。哇，谢谢！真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现在快过年了，真的，你们走亲戚、走朋友的，你们买上这样一单，然后你们去走亲戚、走朋友，真的，你感觉自己真的很有面子的，哥哥姐姐，因为这种东西市场上面真的很难那种买到的，真的。对。然后呢，直播间叔叔阿姨们啊，我就不跟你们多说了啊。比如说，还有很多月子期间没有做好呀。